有一种美好叫拥抱自然的快乐，在大自然里漫步，被田野治愈。秋风微凉，拂面的风有泥土和稻谷的清香。找一间田园的老房子，收集美好，让眼前的风景成为新生的灵感。邀请我们的朋友，一起把生活过成喜欢的样子。周五晚10点，一起去体验我们的美好生活。